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许。彼来沉静莫成魔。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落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，即莫性中莫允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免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理孤神清风自高，帽甲虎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，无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道心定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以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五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而表无生慈忍力。诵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绕毒药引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隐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炷香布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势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愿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他终不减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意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本，解虎袭，两孤金房乌历历。无事标行虚是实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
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。豁然迎彻周沙界，万象生罗履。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我有遭空，并亦然。还如必逆而投祸，舍妄心，取真理。取舍之心成巧为，觉人不了用修行。真诚认贼为将为止，损法财，灭功德。莫不由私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领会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，非但空吹外道心。早晨落却天魔胆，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二圣五圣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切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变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3起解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如灵觉无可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常湛然。秘技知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止莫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勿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诳惑。见法立中止，明明佛舍潮汐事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境。法东流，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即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无果难了治。俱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样在身，不虚数愿数更尤人。欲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神之止住。尽尽人间独自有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岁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竹法王，
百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没人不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无事三生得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罪对，生现罪。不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诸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觉虚行，多年妄作分成功成客。众信邪，错知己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爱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子违越王师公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机逢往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真的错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宗师犯众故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缩，僧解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师顿处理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吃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最深为足丑，一句了然百超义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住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卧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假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悟不居于小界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今为拒绝。恭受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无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铁化成金。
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观慈悲大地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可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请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趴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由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有属平，姓氏洪诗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朝歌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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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